而为了振兴县内受疫情冲击的各产业，台东县政府特别规划推出了疫后经济振兴接力挺台东的振兴方案，一号首发团正式出发。县政府也期盼以台东人挺台东人的方式，刺激消费，带动产业经济发展。参加首发团的长辈开心的排队准备上游览车，开始今天的丰富行程。台东县政府为了振兴县内受疫情影响的业者们，特地规划推出疫后经济振兴接力挺台东的振兴方案。其中接力挺台东振兴观光暨县政参访活动，招待村里邻长、防疫有功人员和弱势团体进行县政设施一日游。而今日上午首发团正式出发，200人搭乘游览车分为六团出发到纵谷和海岸线进行微旅行。县府期盼能够为县内的各行业注入活水。从德标的这个旅行社，那他们就开始去找他们相关的合作的partner。听我们的旅行社他们讲说，他们跟下包的这些厂商，包含餐厅啊、DIY 这些厂商，跟他们接洽的时候，其实他们都很兴奋，他们觉得哇，他们有被关心到，他们有被县府注意到，所以其实那个整个的经济的带动已经在那个时候就开始了。而承揽活动的游览车以及旅游业者，对于县府办理振兴方案都是一致好评，并表示先前的疫情对他们的影响真的很大，现在有了县府的协助，相信未来会变得更好。这次的这样子一个案子，我们也这样子透过的这样子一个方案，我们的车子带动了我们的车子的旅游，那包括我们司机啦、导游啦，还有其他的工作人员都有这样子同等的工作可以去这样子去发展。那我觉得这样子对我们的一个观光的话，台东这样观光的产业是一个很好的帮助。这样子有人炒才有钱炒，哎，不然你搭居民这样子也是很可怜呢。对啊，关店的关店，生活不容易啦，小朋友又不能上学。那我也觉得是说，我对我们台东的旅游是很有信心的。参与活动的长辈也开心表示，先前疫情期间真的让他们憋很久，现在能够出来玩真的感觉非常快乐。很欢喜的哦，不用出钱。对，嘿嘿，那老公叫我放出，管政府给你出钱啦吼。那小鸟放出笼，那小鸟放出笼啊。哎，多点乖嘞。县府期盼能够以台东人挺台东人的方式，投入4200万元，刺激县内的相关消费，换来加倍的县内观光内循环经济，同时也可以让县民了解目前县府的相关施政以及建设。记者陈继麟台东综合报道。